哎呦，我的肚子像是被怪兽攻击了一样，疼死我了！啥？被怪兽攻击？你是不是动画片看多了呀？小迪迦是不是吃坏肚子了？爸爸妈妈不在家，我只是吃了早餐，然后去冰箱里拿了牛奶喝。你来之前，我也只是在冰箱里拿了块蛋糕当午餐了。那就是你今天至少去开过2次冰箱门了。是的吧？小迪迦，我们去冰箱看看吧。哎，罗威，怎么没关冰箱门呀？现在天气热了，冰箱门没关好，导致热空气进入冰箱，食物容易变质。小迪迦吃了这样的食物，你才肚子痛的。嘿嘿，谁叫你昨天没关好我的门，让我着凉了。哇，冰箱你竟然会开口说话，那你快告诉我怎么办吧，我的肚子疼死了。那就吃点药吧，把藏在我里面的细菌统统赶走就没事了。这你也懂？那当然，我可聪明了。好吧，谢谢你了，冰箱大功臣。不客气，以后可要记得关好我的门哦。哼，我可是你的亲密伙伴，自然要提醒你注意卫生了。小迪迦，以后吃东西要注意哦，冰箱门也要关好。我会记住了。